2019年的首天，把您的愿望啊写下来，那么把它贴在我们这条许愿龙，待会儿呢这条龙呢也会沿街的舞动，来启动庆祝我们今天所谓的世界龙狮日的开启啊！你可以写啊，可以写你们的心愿啊，四大心愿，中头多中多低中大彩啊，什么都中，就是不要动三万了啊，都可以写下来。那么呢，把它贴在我们这条许愿龙，待会呢将会启动这条大龙呢，在我们的这个街里面呢表演。这条巨龙呢将会沿街去把所有的队伍呢带进场，我们进场之后有一个开幕仪式，就是宣告我们2019世界龙狮节正式开始。那么过后的话呢，颁发了所有的参赛的奖状之后，我们在这一个场呢将会有11支优秀资深的队伍呢来为这次的比赛掀开序幕。这一个呢是我国可以讲说呢空前，真的是空前，甚至应该可以讲说是世界空前的一场比赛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呢参赛的狮子呢，每一只狮子都是70岁以上的，每一只狮子都是70岁以上，但是那是狮头狮尾加起来了啊，狮头至少35岁，狮尾至少35岁以上。所以为什么我们这一场比赛叫做资深组，就是呢要来传承，要来发扬，要来告诉大家，我们舞龙舞狮呢不只是年轻人，甚至我们资深的人员呢都在发扬，都在传承这一门的我们的中国传统文化。所以呢今天这一场比赛呢非常的精彩，你会看到非常资深，甚至可以这么讲，非常有经验的参赛者前来参赛，而且呢各家各门各派都会使出他们的最精彩的剧目来表演参赛。我们将会来舞动这一条巨大的许愿龙，我们还有请所有的今天出席的队伍派你们的代表前来舞动这条龙。我们在热烈的欢迎所有的参赛的队伍派出您的代表，我们还需要至少10位组员，还缺至少10位组员来，大家一起来，我们今天是世界龙狮日，不分彼此，不分团体，就是要把这一条许愿龙给舞动起来。我们借助大家的力量，我们今天就要呈现给大家，我们今天就是世界龙狮日啊，不分派别，不分团体。 Yes, come on, the more the merrier. We welcome you to join, pleaseThank you.
谢谢，我们有请我们的主宾。Thank you。
评委员，我们的陈少基师傅。陈元基师傅，王宝龙 PBM 师傅，何玉宝师傅，也是我们的陆雅基先生，也是我们的筹委会啊的主干之一。好，接着我们有请我们的评委员。一步到我们的评委，好，先来一个开场的客串表演先啊。对不起，我们还有位评委员，刘